BTS 防弹少年团在全球拥有超高人气，不过最近团员 J-Hope 却不慎在综艺节目上口误，得罪了美国脱口秀主持人康纳。BTS 的实境节目和南韩知名制作人罗 PD 合作，让 BTS 挑战罗 PD 节目中最热门的游戏环节，看照片猜人名。节目组拿出名人的照片，艺人要在3秒钟之内立即回答出来。而当节目组拿出了康纳的照片，没想到 J-Hope 竟脱口而出，把 Conan 说成了 Curtain 双联。现场所有人都发出一片爆笑声，就连 J-Hope 本人都笑倒在地。而这件事传到了康纳耳里，康纳也在脱口秀上特别回应了这件事。Curtain. He called me Curtain. I've been to Korea. I know. I've been there.You're quite popular there. I was popular. 康纳搞笑的表示，自己过去28年来不停的在做节目，甚至还去过韩国。现在 BTS 居然叫他双联，最后更开玩笑的说，绝对不会放过 BTS。And by that I mean I'll silently resent you. I have no power to do anything to you. 事后 J-Hope 在推特上调皮的上传了一张和双联的合照，同时不忘标记康纳，并向对方道歉。而康纳则是幽默的回复：“如果是被 J-Hope 叫成窗帘，可以理解。”一来一往的隔空互动，让粉丝看了感到相当的逗趣。东森新闻国际中心综合报道。